两只神兽啊顶着木头的柱子，这个柱子呢看起来也是非常有年代了。其实，在大云寺的旁边，明代的时候啊，还有一座罗汉寺，后呢就被损坏掉了。到1935年的时候啊，修川陕公路，又把里面的很多罗汉雕像啊都给掩埋掉了。到2010年4月份的时候呢，重新考古发掘，又出土了20余尊罗汉雕像。我看到这些雕像啊，大多数呢都是有一个特征，就是基本上呢头部啊都没有了。过了大云寺之后啊，我们就可以看到金牛道，它还有其他名字啊，叫做石牛道、武丁道、剑阁道。它是取自石牛奋金、丁武开道的传说，是穿越巴山、沟通秦蜀之间的主要道路。金牛道大约从三国时期啊，就是从千佛崖前经过。但是到了1935年，国民政府为了修筑川陕公路，凿崖开路，给石窟啊造成了很大的破坏。这下面全都是金牛道的遗址啊。其中有这一小段呢，是铺的相对比较工整整齐一点，是用比较平整的石块啊去铺的。这边的古道呢也是相对比较平整，但是另外一边呢就是比较坑坑洼洼的石头了。可以看到其中一部分的古道遗址啊，现在上面呢已经铺成了木头栈道了。旁边这条江啊是叫做嘉陵江，它的全长啊是有1345公里，它是起源于秦岭的凤县，流到重庆的朝天门呢就汇入长江了。这对面呢我们看到有密密麻麻的公路啊，上面呢是有国道、高速、铁路、高铁，也可以说是一个交通要塞了。走到这边呢，就可以看到我们今天要游览的重点了，就是千佛崖石刻摩崖造像。前面这些摩崖石刻还是比较小的，可以看到每一尊的旁边呢都是有一个数字啊，就代表它是第几号。在这里有一条楼梯入口，就是沿着这一条楼梯呢一直往上面游览，然后呢在那一边呢下来。哇，在这里可以看到密密麻麻的，像是蜂窝一样，非常的壮观呢。我们还是先来看一看第一层的哦，等一下呢再上去楼梯。这个洞窟呢是牟尼阁，可以看到上面所有佛像的头部呢也都是被损坏掉了，也有可能呢就是被直接取走了，被那些盗取文物的人呢在古代。这边呢是大佛窟。大佛窟啊，它也是开凿于北魏晚期哦，是千佛崖开凿时间最早的洞窟，到现在啊已经是有1500余年的历史了。现在仅存一佛、二菩萨、3尊大像为北魏的遗存。我看到佛窟的顶端呢是被熏得很黑，恐怕以前呢这里是被火烧过。这一个是莲花洞，莲花洞啊也是凿于北魏的晚期哦，武周时期呢进行了改凿。在窟内造3世佛，即阿弥陀佛、释迦佛、弥勒佛，其中弥勒佛居中啊，正是当时政治气氛下的产物，是武则天的化身。这尊在莲花洞里面的弥勒佛啊，算是保存得相对比较完好的了。我现在站在最中间呢，环视周给大家看一下，非常的壮观啊。旁边呢就是嘉陵江，对面是交通要塞，地理位置啊可以说是非常的好。这一面石崖上的洞窟啊，可以说是密密麻麻，像极了蜂窝啊。这尊佛像呢，也是保存的相对比较完好，上面还有一些小的，也是非常的精致。可以看到这些摩崖石刻啊，个个都是栩栩如生、活灵活现，简直是中国石刻艺术的瑰宝啊！千佛崖石刻摩崖造像始建于北魏晚期，兴盛于唐代、五代和清代，也有少量的开凿。这是四川境内规模最为雄伟的石窟群。看到这些密密麻麻的洞窟和佛像，大家可能会觉得好奇，要雕凿出这么多的洞窟，那可是要花费大量的人力、物力和金钱。古人为什么要这么做呢？其实石窟的开凿大多与宗教、政治相关。古人开凿石窟，一方面是因为宗教的信仰，外出经商的人们为了祈福，将信仰的佛像雕刻在洞窟当中，达到祈福的目的。另一方面是出于政治的原因，君权神授是古代帝王的统治核心思想，帝王是一个国家的权威中心，帝王的职位就是神明所赋予的，帝就是神的代言人。在唐朝武则天时期，他就暗喻自己是弥勒佛的化身。这种思想由中央下达到地方。那石窟的类型又有哪些呢？总结下来，常见的石窟类型大概可以分为以下4种。
第一种就是祈福窟，通常为活着的亲人进行祈福，通过开凿造像做功德，希望亲人疾病痊愈、子女平安长大的愿望表达。第二种就是朝拜窟，相当于佛寺的性质，在洞中泥塑或雕凿出佛像，烧香朝拜。第三种就是追福祭祀窟，为死去的亲人追福祭祀。第四种就是禅窟，古时候的僧人大多选择一个清幽之地参禅打坐，背山面川为最好的选择。现在我们就沿着这条阶梯啊，上去上面近距离的来去观赏一下这些摩崖造像。我看到有一些石壁啊，表面上呢都脱皮了，像这一块呢就是即将要脱落下来了。现在这些摩崖造像啊都是被栏杆给拦起来了，这尊呢都是保存的相对比较完好，但是有一些摩崖造像啊，它的脸部呢是被侵蚀掉了。继续往这边走。这边有一条分岔路啊，就是这一点。这一个窟啊，我看到中间呢，这里啊是有开裂的痕迹了，刚好呢是把这尊佛像的颈部这里啊断裂掉了。现在整块崖壁上啊，总共是有1100多个洞窟，佛像呢还保留有7000多尊，有一些小的就完全被风化掉了。你看这个连佛像的样子都看不到了，这尊也是。在这边呢有一条小的分叉，先往下面走吧，等一下呢再往上面走，因为这里呢它后面呢是没有路的，所以等一下呢就可以不需要走回头路了。这个小的洞窟呢就是在栈道的下面，可以看到这上半身呢，还有这尊佛像的头部呢也是没有了。这个栈道啊是非常窄的，有些地方呢最多只能通一个人。你看这里啊，要侧着身走。现在呢，我们就是有这些栏杆，但是古代人啊，如果说没有这些栏杆的话呢，随时啊都可能会掉下去的哦。你看这里啊，这么窄，如果说不依赖这个栏杆扶着过去的话呢，是很难保证不掉下去的。你看我背着背包，简直快过不来了。哇，就是这么窄这条路。到了，在这个雕像的旁边呢，没有说明哦。但是这个洞窟里面的雕像呢，基本上还是保存的比较完好，而且呢，在这个墙壁上啊还有很多佛像，但这些呢就是属于浮雕了啊，它没有那么立体，像这些呢就是非常的立体。这个洞窟相当于是可以从这边进去，然后从后面呢，从这个出口绕出来。这个艺术造诣啊，真的是非常高啊！它是直接在这个山体里面呢，凿出中心的这些佛像。从这里回去，这里简直太窄了。在古代，如果说没有这些栏杆的话呢，简直会把人给挤下去的。在这块崖壁上啊，也是有很多裂纹哦。你看这里呢，就是裂开了。看到这上面呢，也是有一些裂纹。又有一台列车，这应该是高铁，即将要进站了。真的是很难想象当时古人呢是怎样在这样的悬崖峭壁上面呢去雕刻的？难道也是用搭架子的方法吗？或者是从上面呢吊条绳子下来？在这一面的峭壁上啊，也是有一个洞窟，你看下面呢是多陡，所以可以想象当时雕刻的难度。这里还有一个睡佛，小巧精致。这尊佛像的手部就没有了。我看到这个洞窟的墙壁上有很多字是刻在上面，但是这些字呢都是现代人刻的，就是以前还没有被保护起来的时候呢，有些游客在这里刻名字，什么到此一游之类的。下面这个洞窟更有看头你看上面呢还做着一些屋檐，保护起来了。这些洞窟常年是被雨水氧化侵蚀，有些表面的石块都已经脱落下来了。
你看这一块呢，就是刚脱下不久的。上面这个洞窟呢是保存的相对比较完好，而且呢，隐约可见哦，以前的这些石像啊都是有彩绘的，因为还有一些颜色呢还是比较鲜艳，可想而知啊，当时呢是非常精美的。走到这边呢，又有一条分岔路，这个时候呢就应该往上面走了，因为上面呢是下不去的。等一下呢要回来这里下去。这尊佛像啊，它头部的半边呢都没有了，非常的可惜啊。这里有一个更大的，上面呢也是做了一些防护，做了屋檐了。这一尊呢就是弥勒大佛，还有他的2个弟子哦，是在唐朝初年的时候开凿的，也是嘉陵江流域啊开凿时间最早的弥勒大佛。它的塑像高呢是有4米，非常的高大。现在沿着原路往回走，回到那个分叉点。从这条路下去啊，还可以看到一个在这里最大的洞窟啊，就是这里。路很窄，走路啊一定要小心啊。哇，这一边就是悬在空中的，又有一列列车，又是高铁。哇，这个位置相当窄啊！我后面背着背包都有点被卡住了。哇，这是唯一一个可以进入里面的洞窟啊！原来这个就是大云古洞，是千佛崖最大的洞窟啊，它是处在千佛崖的中段啊。窟内的这尊造像啊是阿弥陀佛，还有131身莲台菩萨，这个呢就是莲台宝座了。但是有很多菩萨的头像啊都是遭到了损坏，比较高的那些呢还保存的相对比较完好。在大云古洞的旁边呢，还有一个叫违抗窟。这个洞窟啊，是窟中又有窟啊。